金和绿半边衣服都被其他人的鲜血染红，贴身衣物早已被冷汗湿透了。苏无忌喊道：金和绿立即投降，否则今天就让你知道什么叫血债血偿。金和绿的表情阴狠，虽然紧咬牙关，但身体却在控制不住地哆嗦着。他根本想不明白，这一对男女究竟是什么时候脱身的，更想不明白的是，他们又是怎么找到这里的。除了那个狙击手之外，自己已经把所有参与行动的手下们都灭了口，到底是从哪里走漏了风声？直升机上，金奥利擦了一把眼泪，盯着狙击枪瞄准镜，扣下了扳机。砰！一个把金和绿压在身下的保镖当即被打爆了脑袋，温热的鲜血又溅了金和绿一脖子，他甚至觉得自己被烫伤了。开枪，对他们开枪！金和绿疯狂地大吼道：快把直升机给我打下来！他的手下们显然是有枪的，可是现在空中悬停着的2架直升机挂着的是米国国旗，这可是在南利，有几个人敢跟米国人对着干的，更遑论开枪射击了。米国驻军愿意派出这2架直升机，无疑说明了他们的态度了，这使得金和绿连逃进米军基地寻求庇护的可能性都没有了。3秒钟之内，所有护着金和绿的保镖都要死。苏无忌的冰冷声音传进每一个人的耳朵里。现场已经被打死打伤10几个了，其余的保镖们听了这话，一个个都有些迟疑了起来。然而就在这个时候，苏无忌忽然调转枪口，对着远处的一栋房子扣动了扳机。哒哒哒哒哒，子弹如同大雨倾盆，朝着那幢房子覆盖而去。房顶烟尘四起，一个躲在屋顶太阳能热水器后的身影当即被打得浑身冒血，碎肉横飞。这就是之前那个暗杀苏无忌和金奥利的狙击手，他才刚刚潜伏到狙击位，就已经被苏无忌给发现了。在苏无忌开枪射击的时候，从金奥利枪口射出来的子弹也把好几人打翻在地。随后2架直升机开始缓缓降落，在沙滩上掀起了漫天狂沙。而这个时候，同样处于直升机舱里的金明鹤拿出了手机，邮件提醒在手机屏幕上狂闪，而邮件的内容是：4S 级任务报告，猩红神殿12神位里的上6位近日全部离开欧洲，去往东方，目的地极有可能是南利，需要警惕第1神位加列戈斯，近战实力极强，战斗之时喜欢用长刀穿透敌人心脏。报告完毕。这封邮件的署名是调查官瑞特森。虽然同为 S 级调查官，瑞特森的地位显然还是在星辰歌者之下的。猩红神殿。金明鹤看了看这个名字，立刻打了苏无忌的电话。电话接通之后，巨大的螺旋桨噪声立刻从那边传了过来。金明鹤说道：当心猩红神殿，尤其是第1神位加列各斯，这次金和绿极有可能请了猩红神殿上6位神位帮忙。苏无忌眯了一下眼睛，堵着一侧耳朵，在噪声中喊道：奥丁的另外一个死对头。天权神殿的死对头，除了月影神殿之外，还有猩红神殿。但敌人的敌人并不一定是朋友。这个猩红神殿的存在感虽然不强，但是名声却非常之糟糕。该神殿的成员们皆是杀戮成性，血腥狠辣，战斗力相当强大。据传言，猩红之神本来是个以色列籍的天才科研工作者，后来路子走歪了，
开始沉浸于竞技的生命科学，创立了猩红神殿。该势力始终追求超越凡人实力的进化，直接把人体改造作为整个势力的标签。因此，很多人提起猩红神殿，往往认为他们是血腥的、扭曲的、违背伦理的。大部分人都是避而远之。在猩红神殿崛起的过程中，也不知道怎么得罪了奥丁，双方大规模激战过好几次，最后天权神殿胜出，把猩红神殿打得躲进了黑暗世界的角落里休养生息，已经好几年没有搞出什么幺蛾子了。在某些所谓的权威专家所做出的黑暗世界一流势力排名中，猩红神殿有时候甚至会被排到星星天神势力的第12位。苏无忌喊道：我知道了，有你这位歌者大人在，他们还能跑得掉？他还从未跟猩红神殿打过任何的交道。在游侠影子风生水起的那几年，猩红神殿整体沉寂，双方根本没有交集。但是苏无忌对这群家伙的印象非常不好。他在了解了猩红神殿曾经所做的一些事情之后，几乎本能地认为这些人就是一帮死变态。精明鹤笑道：我就是搞情报的能力强一点而已，真打起来我不是他们的对手，这次得靠你。苏无忌说道：对了，我从银月那边得到了消息，金奥丽应该就是你的侄女。他的话还没说完，精明鹤便立刻说道：我知道，别忘了你说过的话。我说过什么话？苏无忌一下子还没反应过来。此时直升机已经落在了沙滩上，螺旋桨开始减速。苏无忌掩住口鼻，从沙尘中走了出来。精明鹤喊道：你说过，如果金奥丽是南离金家人，你就同意和金家联姻。苏无忌这才后知后觉地反应过来，大声说道：歌者，你特么的真阴险，从那个时候起你就开始算计我了。精明鹤说道：不，那时候我其实还不确定。你多久到府界？苏无忌说道：我现在距离那个金河律只有30米。精明鹤笑道：有你在，我还去干什么？我和大哥去了，就是金家内乱，我不去，所有的责任都由你来承担。苏无忌，妈的，又拿我当刀石。精明鹤却换上了一副认真的语气说道：金河律很狡猾，你冲在最前方，我得确定后面没有人对你放冷枪。苏无忌呵呵一笑：哦，这么说来我还得感谢你了。不客气。精明鹤说道：但你说声谢谢倒也无妨，毕竟南离之行能抱得美人归。打完了电话，精明鹤坐到了金在旭的旁边说道：大哥，苏无忌马上就要抓住金河律了。金在旭看着舷窗外的天空，家族内外所有与金河律交好的人都控制起来了吧？在下决心对付金河律的儿子李世勋的时候，金在旭同时对许多与金河律有利益关系的人下了手，防止他们对那个老不死的形成增援。以金在旭此刻心中的滔天恨意，这些人但凡敢做出一点出格的反对行为，那么等待着他们的就是一场酷烈的血洗。都控制起来了，人数还不少。金明鹤说道：经此一役，金家就算不会被一分为二，起码也得折损1/3，连带着金家旗下的所有产业都得大动荡。金明鹤接着说道：李世勋那边还在等我们的回话，看起来并未有任何过激的情绪。李世勋不站在他爸那边，金在旭冷笑：他甚至都不知道发生了什么。金明鹤说道：世勋一直都是个聪明人，知道听谁的话才能走得更远。
金在旭没有对此做出任何的评价，而是看向了北方。金明鹤很认真地说道：大哥，如果幼灵真的出了什么事，你无论做什么我都支持。金在旭说道：我一个商人可没那个本事发动战争，但安排几支特种部队去北边出出气，还是能做到的。你谦虚了。金明鹤听了这话，便明白在得知金奥利安全之后，大哥心中的杀意起码已经消除了一半。金在旭没再继续这个话题。还有多久能到？还有10分钟就能到府记了。金明鹤说道：大哥，少见到幼灵了。金在旭深吸了一口气，双手交叉放于身前，闭上了眼睛。显然此刻他的心境之中已经在山呼海啸。5分钟后，金在旭似乎是想到了什么关键性的问题，睁开了眼睛，眸子里金光爆闪。苏无忌是怎么得知奥利就是幼灵，又是怎么查到金和绿的身上的？金在旭问道。金家是通过比对 DNA 才知道了真相，那么苏无忌又是怎么得知这一切的？甚至他还精准地找到了凶手的头上。迎月，金明鹤说道。他和迎月关系很亲近。事实上，他只知道苏无忌和迎月的几个主力杀手关系熟人，但金明鹤并不知道，此刻苏无忌的手机里还躺着一条已读信息，信息的发件人是未央。那就说明银月那边能找到相关的拐卖信息。所有参与此事的人，我都要他们死。金在旭说完，重新闭上了眼睛。而舷窗外府记的碧海蓝天已经映入了金明鹤的眼中。这时候，他的手机上又收到了一封邮件。这一封邮件依旧是来自于 S 级调查官瑞特森的，内容是前太阳神殿的传奇神卫金泰珠于昨天入境南厉。沙滩上，苏无忌正拉着金奥利的手腕走到了金和绿的面前。那些保镖们都已经纷纷退开，没有人还敢靠近。盯着这个满脸是血的老人，金奥利的眼神里有着无法形容的复杂，但更多的还是恨。金和绿造成这一切的都是你。他咬着牙，含着泪，声音里透着颤音。后者艰难地站起了身，他盯着金奥利，竟是笑了出来。24年前，那个1岁半的小女孩，没想到还能活着，甚至都长这么大了。金奥利咬着牙，眼睛里恨意与泪光交织着。金和绿又是哈哈一笑。金幼灵，你本该成为金家的小公主，本该拥有世界上最富足的生活。这些年来，在北边的日子过得很苦吧？这笑容和话语里充满了无穷的恶毒。啪！苏无忌狠狠一耳光抽在了金和绿的脸上。这个老家伙被打得一个踉跄，嘴角立刻溢出了鲜血。我没能杀了你们，那么你们快点来杀了我吧！金和绿面目狰狞地喊道。来呀，现在就来杀了我！其实他的目的很明显，现在死了总比落在金在旭的手里强。苏无忌眼神冰冷，声音低沉。你害得他丢了24年，如果让你那么容易就死掉了，他真是太便宜你了。说着，他猛然抬手，又是一耳光。这一下把金和绿的半边后槽牙全部抽飞了。苏无忌很想把这个老头折磨到死，很想让他尝一尝人世间最痛苦的刑罚，但是他更清楚的是，自己没法代替金奥利父女来审判这一切。那长达24年的失女丧妻之痛，
究竟会催生出多少仇恨之火，苏无忌完全想象不出来。金河绿满嘴是血，却哈哈大笑。你们现在就算是杀了我，也换不回这20多年了。这金傲立是北边的侦察局长，我太了解他们了，都不是正常人能过的生活。听着这些诛心的话语，金傲立紧握拳头，泪水滑落，他的嘴唇都已经被咬出了血。啪！苏无忌又是重重一耳光，金河绿再次被抽飞出去好几米。这老家伙翻滚落地，半边脸肿得像是个紫馒头，却仍笑得十分猖狂。哈哈，打得好，杀了我，来杀了我！苏无忌拉住了金傲立的手，后者的掌心冰凉，明显还在发着抖。别难过，已经走到这一步了。苏无忌说道。接下来的每一天都是好日子。金傲立点点头。那张混血的绝美面庞上虽然已是泪流满面，但是苏无忌这简单的一句话，却让他从这初冬清寒的风中感受到了一丝暖意。金河绿说的没错，金傲立从小时候起便承受了太多同龄人无法承受的严苛训练，甚至包括怎么样利用女人的优势去诱惑男人。想想那些画面，简直不堪回首。那不是金傲立想过的生活，但他以为自己生在这样的家庭，这是必须要走的一条路。你们为什么没死？为什么没死？金河绿明显有些不甘心地喊道。我搞不明白，我明明布置得非常严密。其实苏无忌和金傲立在车子撞出护栏的前一刻便已经开门滚下车了。以这两人的身手，这种落地翻滚并不会受什么伤。当时狙击手始终盯着那坠海的车子，却没想到后排根本就没有人了。离开了车子，苏无忌带着金傲立直接进了米军基地。其实对于苏无忌而言，理论上第一选择应该是进入华夏大使馆，但是大使馆没有武器，他需要的可不只是1、2架直升机。米国陆军的多诺万上将还在南利呢，这个人情不用白不用。当这次暗杀发生的时候，游侠神殿的暗影天王便已经瞬间想到很远之后的布置了。此时那2架米军直升机已经重新升空，机舱门口的重机枪和狙击枪再度对准了下方。在那米国国旗的压迫力之下，金河绿的保镖们已经作鸟兽散，就连跟在金河绿身边侍奉多年的金凤珠都已经落荒而逃了。不过这个金凤珠还没跑出海滩的范围呢，收拾好心情的金傲立便抬起了手枪，根本没刻意瞄准，便扣下了扳机。隔着150米，子弹直接打穿了金凤珠的大腿，把他撂倒在地。拥有这样的枪法，金傲立显然经过了千锤百炼，过往的日日夜夜充满了辛苦和坚持。苏无忌冷笑着说道：你那布置还叫严密，金河绿在我面前玩这种手段，你还差得远呢。金河绿想着找上自己的那一群红衣男人，同样报以冷笑。你对这世界一无所知，我就算死了，你也活不了多久。金河绿，你应该还会活很久，但是接下来的每一天，你都要承受最痛苦、最非人的折磨。苏无忌冷冷说道：即便金在需要立刻杀了你，我也会拦住他，让他全心全意地帮你养老送终。说到全心全意的时候，他几乎是咬牙切齿，齿缝里都在散发着彻骨的寒意。你到底是什么人？为什么能带着米国直升机来到这里？金河绿死死盯着苏无忌，问道。
如果说败给金在旭，他的心理上还能接受，可是输给这么一个比自己孙子还要年轻的青年，他属实接受不了。苏无忌呵呵一笑，然后抬起了手，指了指100米之外的一幢别墅。哒哒哒哒哒，直升机上的重机枪已经开火了，子弹不要钱的倾泻向苏无忌抬手指向的那幢房子，墙壁瞬间被这强劲的子弹打得千疮百孔，烟尘弥漫。从房子里面滚出来了2个身穿猩红色战斗服的男人，也不知道苏无忌是怎么发现他们的。这2人被重机枪的子弹追得无比狼狈，但是躲避速度很快，连续翻滚之间，甚至能在空气之中带出道道残影。几秒钟之后，便躲进了另外一幢别墅的后面。苏无忌见状，又是一招手，一道火龙从100米外的海滩瞭望台上爆射而出，无比精准地钻进了这幢房子里面。轰！那别墅直接被炸塌了一大半，剧烈的火光冲天而起。那2个红衣男人被炸得翻飞了出去，此时他们的身上已经满是灰尘，衣服都破了很多口子，其中一个人的身形还在翻滚之中呢。狙击枪声便陡然间响起，这一次狙击子弹不是从直升机上射出来的，而是来自于后方的海堤上。砰！随着这道枪声，一名红衣男人直接被打爆了脑袋。他的身体本来就被冲击波炸得在空中翻飞，此时又接连翻滚了好几圈，才重重摔落在地。另外一人的伤势较轻，速度也更快，身形已经化为了火红色的流光。他想要躲开这火箭筒和狙击枪的攻击，从侧面迂回着杀向苏无忌。然而就当这个男人想要从某一幢别墅后面绕过去的时候，却突然间刹了车，硬生生地停住了脚步。因为在他的面前站着一个拎着加特林6管机枪的男人，在这男人的身边还有着2个大号子弹箱，正是游侠神殿的崔西天王。等你很久了，你们远道而来，我得好好招待，放心，子弹管够。崔西嘲讽的一笑，加特林的枪口开始喷吐出了夺命的火舌。看着那枪口，红衣男人顿时感觉到了头皮发麻，立刻拔腿就跑。几乎是一眨眼的时间，他的身形便出现在了10米之外。然而这家伙的速度就算是再快，也不可能比加特林的射速快。崔西拎着加特林一路扫过去，便直接把这个红衣男人撂翻在地。看似只是被子弹扫了一下，可是以加特林的极致射速，这家伙的脑袋和后背都被全部打烂了，血肉模糊，不成人形。崔西呵呵一笑，一出场就报销了2个，这猩红神殿的神卫实力也不怎么样嘛。他和苏无忌都佩戴着通讯器，之前苏无忌在与金明鹤用手机通话的时候，崔西也从通讯器里听到了关于猩红神殿的消息。苏无忌看着金和绿，这就是你的那些帮手？看着这华夏青年，这一刻金和绿恍惚间仿佛看到了一个足智多谋的老妖怪，他的心中已经开始了后悔。自己明明只要把金奥利灭口了就万事大吉，为什么非要把这个青年也给招惹了？他甚至完全不知道对方何时在自己的周围布置了那么多活力。金和绿冲着身后吼道：你们快出来，再不出来，你们就要被他们杀光了。话音落下，从他身后那幢占地颇广的豪华别墅里走出了4个红衣男人。
他们都穿着猩红色的战斗服，带有一些黑色的花纹和线条点缀。仔细看的话，那些黑色的花纹似乎像是人体骨骼线条的艺术化呈现。这两种颜色的搭配，加上那类似于骨骼的线条，莫名让人产生一种不适感。仅仅是从视觉效果上，就能让人觉得有些恶心反胃。为首的那人身材高大，戴着黑色的下半边面具，遮住了口鼻，但是眉眼却暴露在外。那一双眼睛竟是一瞳，一只呈现出蓝色，一只则是黄色。这一瞳配上他那身衣服，看起来更让人不舒服了。此人拎着一把有着黑红色刀鞘的长刀，盯着苏无忌，双眼中的光芒阴鸷到了极点。南力真是太弱了，东亚地下世界同样太弱了。他这话似乎是对金河律说的。一个连猩红神位都不如的暗影天王，也能把你们这些财阀打得毫无还手之力。听了这句话，苏无忌感觉到有些离谱。为你搞清楚，你们有2个人刚刚被我弄死了，到底是谁不如谁？这为首的红衣男人说道。游侠神殿是最弱的天神势力，而游侠的天王在我看来都是垃圾。苏无忌呵呵冷笑。这么大的口气，你特么的是谁啊？这男人说道。自我介绍一下，我叫加列戈斯，猩红神殿第1神位。那我也得自我介绍一下。苏无忌咧嘴一笑。我是你爹啊。加列戈斯愣了一下，似乎没见过这种自我介绍的方式。不过他很快便反应了过来，低沉地说道：那正好，在这世界上，我最想杀的人就是我的父亲。而这个时候，一台现代途胜已经开出了府气岛的轮渡码头，驶上了沿海公路。车子的后排坐着一个面容黝黑的中年男人，他的手肘靠着窗沿，望着窗外湛蓝的海，手里无意识地把玩着一个闪着寒光的金属物品。仔细一看，那在指尖翻飞的金属物品可不是什么玩具，竟是一枚锋利到极点的午夜飞镖。此时府记的沙滩上，苏无忌摇了摇头，看着加列戈斯说道：你们猩红神殿这次是冲着我来的。虽然从表面上来看，这个猩红神殿在保护着金河律，但苏无忌明显能感觉出来，对方的矛头应该就是在对着自己。加列戈斯的一同上下打量了一遍苏无忌。你说的对，但也不全对。你很重要，但也没那么重要。我不太明白你的意思。苏无忌说道。怎么？难道你们猩红神殿还想踏足东亚？加列戈斯的一瞳里透着清晰的野望。如果东亚地下世界不堪一击，我们未尝不可以先占南力，再图华夏。苏无忌笑了。真是很久没有听到过那么自大的话了，打吧，少他妈的废话了。说着，他抬手指了指加列戈斯手里的长刀。我也想好好领教一下，看看现在人体改造技术到底发展到什么程度了。这句话里的嘲讽意味其实已经很强了。加列戈斯却丝毫不怒，也半点不着急，而是说道：等人来齐吧，我等的人的确不只是你。说着，他缓缓拔出了长刀，那刀身反射着午后的阳光，无比刺眼。其实这个加列戈斯给苏无忌带来了一股相当危险的感觉，有点类似于面对当初的杜卡罗总教官博扬，甚至确切说来，此人似乎比博扬更难对付。博扬已经极其擅长力量爆发了，但是这个加列戈斯似乎浑身上下都涌动着一种更强横也更原始的力量，好像能够锤爆一切。
苏无忌早就听闻猩红神殿的尖端战力几乎都受到了科技的影响，但他并不确定这个加列戈斯的强横力量是不是源自于生命科技和基因改造。就在苏无忌和加列戈斯对话的时候，天空之中又有3架直升机呼啸而至，迅速降落。其中1架上坐着的就是金家兄弟，另外2架直升机上所坐着的则是金家的武装力量，每一个都曾是南离最顶尖的特种部队成员。舱门还未打开，金在旭那充满了恨意的眼光便已经透过舷窗射了出来，死死地盯在了金和律的身上。金和律此刻被丢在一边的沙滩上，猩红神殿的4名神卫似乎并没有要保护他的意思。这位金家的老富豪抬起头，看着走出了机舱的金在旭，眼光之中一下子闪过了难以掩饰的慌乱。他不怕死，他怕折磨，他怕自己往后所有的日子都生活在无尽的痛苦之中。金和律艰难地站起身来，踉踉跄跄地朝着远处行去。然而这个时候，金奥利却抬起了手中的枪口，扣下了扳机。砰！一发子弹直接精准地钻进了金和律的脚踝，他惨叫一声，重重扑倒在地。金奥利眼神里写满了万千情绪，如果不是这个老家伙，自己本可以拥有另一种人生，他本该在亲生父母的呵护下长大，而不是在襁褓中就骨肉分离。金在旭走出了机舱之后，目光第一时间落在了金奥利的身上。这一刻，他眼中翻涌的恨意瞬间被难以言喻的复杂情感所取代，是锥心刺骨的心疼，是追悔莫及的痛楚，更是压抑了24年的父爱，汹涌澎湃。幼灵，金在旭艰难开口，他的声音抖得不成样子，嘴唇翕动了数次，才终于从干涩的喉咙里挤出了那个在心底呼唤了24年的名字。这一刻，权倾南离的金家家主已是泪流满面，那泪水冲垮了他平日里所有的克制与威严。金奥利的眼眶瞬间通红，泪水不受控制地涌出，模糊了视线。直到此刻，他才真正明白，为何与金在旭在庆功宴上初见时，心脏会那样莫名的紧缩抽痛。那是因为血脉相连。24年了，我的孩子。金在旭踉跄着走到金幼灵面前，他胡乱地用手背抹去脸上的泪水，颤抖着从西装内袋里掏出一张折叠的整整齐齐的纸片，似乎是急切地想证明什么。你看，这是我们的 DNA 比对结果。然而他的手颤抖得太厉害，那张承载着亲情证据的 A4 纸刚一展开，便被一阵海风猛地卷走，飘向远方。金在旭还想要捡回来，然而他的手却被一只冰凉又柔软的手给拉住了。金先生，金奥利轻声道。被这么拉住，金在旭的身体狠狠一颤。他转过头来，望着这张年轻的脸。金局长，不，幼林，这么多年了，我该第一眼就认出你的，你明明和艾琳那么像，那么像。他说不下去了，紧紧握住女儿的手，仿佛握住了失而复得的整个世界。金明鹤站在一旁，眼睛微红。这一辈子，他只在当年的金幼灵失踪的时候见到哥哥泪如泉涌，再往后的那么多年，自己似乎从未再见到他流泪了。事实上，在见到金奥利之前，金明鹤还在担心这个姑娘有可能不认父亲，毕竟他在北边那个家族生活了那么久，24年的养育之情分量何其沉重。
即便是金明鹤如此擅长算计和布局，也判断不出来父女相见的场景是怎样的。如果金傲丽不认可她南离金家大小姐的身份，那么对于大哥无异于2次打击。此刻看着大哥紧握女儿的手，金明鹤悬着的一颗心也随之缓缓放了下来。幼林，你回来了，真好。金在旭此刻一如那些脆弱的普通中年男人。我不该弄丢了你，我不是个合格的父亲。金傲丽看着眼前这个泪流满面的中年男人，一股无法名状的情绪在胸腔之中涌动着，亲生父母所带来的熟悉和亲切，好似命中注定。这一刻，金傲丽心里那积蓄了24年的情感终于冲破堤防。他抬起头，泪水滑落脸庞，声音带着哽咽，却无比清晰地喊道：父亲！听到了这一声轻轻呼唤，金在旭的身体狠狠一颤，他似乎难以相信自己的耳朵，怔怔地看着金傲丽。你刚才说什么？我没听错吧？金傲丽抹了一下眼泪，很认真地说道：父亲第一次见面，我就该认出您来的。见到失散多年的亲生父母，其实没有什么难以开口的。当心中的情感积累到一定程度的时候，那一声爸爸或妈妈便会冲破一切阻碍，自然而然的便能喊出来了。这一刻，平生极尽荣华的金在旭仿佛被巨大的幸福击中，他紧紧抱住了面前的姑娘，嚎啕大哭。金傲丽也是反手抱住了父亲，无声流泪，泪水浸湿了对方的肩头衣物。他能体会到从金在旭身上散发出来的炽烈情感，那是一直根植于骨子里的父爱，纯粹而浓烈，根本无法作为。这些年你受苦了，幼灵。金在旭颤声说道，声音里蕴含着无尽的心疼。就在父女相拥，沉浸在巨大悲喜之中时，那些全副武装的金家保镖早已迅速移动，将他们2人严密地护在了核心位置。加列戈斯静静地看着这温情一幕，那双妖异的异瞳中光芒流转，深邃难测。苏无忌敏锐地捕捉到了他眼中一闪而逝的情绪波动，摇了摇头，很认真地说道：父女相认多美好的场景，所以当你说你最想杀的人是你父亲时，我就在想他对你一定糟糕透顶。加列戈斯轻轻点了点头，眼睛里流露出了一抹冰冷的光。你说的没错，所以我这辈子最不想看到的就是这些虚伪的其乐融融。苏无忌刚刚的那句话如同火星，直接点燃了加列戈斯压抑许久的暴力。这位第一猩红神卫的身上猛然爆发出了无比强烈的杀意，这简直有如实质的寒潮瞬间席卷沙滩。下一刻，他的长刀陡然扬起，猩红色的刀光于斧髻的阳光下出现。是的，加列戈斯居然没有选择去攻击近在咫尺的苏无忌，而是带着似乎能毁灭一切的狂暴，狠狠斩向那对刚刚相认毫无防备的金家妇女。也不知道他的这个举动是不是临时做出的决定。当加列戈斯出手攻击的时候，他身后的3名神卫也同时拔出长刀劈向了苏无忌。这偷袭似乎蓄谋已久。然而这一刻，苏无忌的身形仿若瞬移，直接消失在了原地。3名猩红神卫的刀光齐齐落了空，3把长刀斩在沙滩上，激起了万千杀力。而这一刻，苏无忌的身形已经出现在了加列戈斯的正前方。唰，一道紫色光芒陡然间凭空出现，凌空一闪，
精准地缠绕上了猩红的刀光。剧烈的精铁交鸣之声响起，灿烂的紫红光芒四溅。这一刻，苏无忌周身的力量聚集到了小臂上，发挥到了极致，狠狠一拉，加列戈斯的长刀甚至都还没有斩出去多远，就已经被带得偏离了方向。而他有点意外，似乎没想到苏无忌的力量大到了这种程度。于是加列戈斯的大臂一挥，长刀重新拉了回来，斜斜斩向了苏无忌的脖颈。吭！紫色长剑陡然绷得笔直，挡下了这狂暴一击。与此同时，加列戈斯的左拳已经轰出，仿若奔雷，眼看着就要落到了苏无忌的身前。他的力量太强横了，攻击速度实在是太快了，每一招都仿若幻影。而这时候，那3名猩红神卫已经再度举起了长刀，直袭苏无忌的后背。此刻，苏无忌腹背受敌，局面看起来极为凶险。小心！精明喝吼了一声，他的速度也是极快，已经从腰间抽出了2把短刀，直接冲了进来，独自一人架住了2把长刀。但另外一个猩红神卫还在劈向苏无忌，情势危急万分。可是紧接着，金明鹤便看到面前这3个猩红神卫的眼光皆是狠狠一震，身体齐齐一僵。接下来，这3人不约而同地低下头，难以置信地看向了自己的胸口。在他们的左胸前已经露出了半截镖刃，闪着血光与寒芒。金明鹤抬头看去，100米之外的沿海公路上正停着一台现代途胜，一个穿着普通的中年男人就站在车子旁边，手里捏着一枚闪着寒芒的飞镖。高空之中，一架无人机正在海风之中悬停着，拍摄着在附近海滩上所发生的一切。这里的画面已经传输到了大洋彼岸某个会议室里的显示屏上了。不过由于信号问题，这传输并不是实时的，延迟时间大概在半分钟以上。一个穿着白色连衣裙的黑发姑娘正看着前方的显示屏，眉头轻皱。为什么猩红神殿只派了6个神卫出场？他们难道想要不第7禁卫被李斯的后尘吗？而他的对面坐着禁锢黑渊裁决庭的第6禁卫麦耶斯，以及一个看起来面色苍白的中年男人。他的肤色暗淡，嘴唇明显干裂爆皮了。兄宇，麦耶斯说道。猩红神殿的12个神卫去了6个，其中还有一个药王加列戈斯，对付暗影天王应该够了。这个代号叫凶宇的姑娘轻轻摇了摇头，不够，完全不够，肯定不够。麦耶斯的眉头轻轻一皱。你确定？凶宇轻轻点头，那犹如黑宝石一般的眸子里闪烁着睿智清醒的光。我当然确定，猩红神殿今天一定会因他们的傲慢而栽个大跟头的。麦耶斯并没有立即反驳凶宇，对方虽然加入禁锢黑渊的时间不长，但最近一系列的表现算是相当优秀。黑渊的重新崛起需要这样的人才，裁决庭的这几个禁卫似乎早已认可了他的地位。这位第6禁卫说道。不过以我对猩红的了解，他应该会有其他的后手。凶宇那清冷的眸子里透着凝重。我不了解猩红之神，但我知道任何轻视游侠影子的人都会付出代价。猩红当年可是列为最出色的学生，从以色列国家科学院走到了黑暗世界，从一个助理研究员成为一流势力的天神，绝对不是傲慢之徒。第6禁卫麦耶斯明显对这位猩红之神
非常了解。他继续说道：甚至他是我所见过的最谨慎的人之一。现在猩红神殿在天神势力中的排名和其势力严重不符合。面色苍白的中年男人坐在旁边，看起来非常虚弱。听到这里，他终于插嘴说道：这么说来，猩红当年败给了奥丁蛰伏好几年，也是故意而为之啊。麦耶斯说道：不，他当年确实不是奥丁的对手。凶宇看向了他，说道：雪人先生，你终于愿意开口说话了。我们放出了你陨落的消息，逼得银月推选出了新任指挥官，花了那么大力气都没换得你开口。雪人没什么表情，说道：因为我对猩红之神一直非常感兴趣。凶宇问道：这种感兴趣总要有原因的。雪人说道：原因很简单，虽然黑暗世界的天神们个个都是传奇，但猩红过去的经历一定是最特殊的那一个。富人靠科技，穷人靠变异，而他和他的猩红神殿却把每年烧掉的钱都是天价。凶宇看到雪人难得起了谈心，于是试图引导他多说一些，轻轻问道：然后呢？列维是以色列的国宝级科学家，一直受人尊重。雪人说道：猩红应该偷走了列维的大部分研究成果，但是他当年离开的时候汇聚了他老师毕生智慧的基因编码手册还没有诞生。我如果是猩红，现在一定想方设法得到这东西。麦耶斯看了雪人一眼，淡淡说道：身为银月的指挥官，你知道的东西真不少，不知道的还以为你是出身于雷蒙情报局呢。雪人不置可否：银月的情报系统可以吊打所有天神势力。凶宇问道：雪人先生，关于列维的基因编码手册，你还知道多少？雪人说道：那东西现在被带到华夏了。凶宇的手轻轻一顿，明显有些意外。传说汇聚人体所有秘密的基因编码手册，现在竟然在华夏。你是黑渊的智囊，消息不该如此闭塞。雪人的声音淡淡，凶宇的反应极快，他眼睛里的光芒一闪，随即说道：是游侠的影子，把基因编码手册带到了华夏。雪人微笑着，并未正面回答。我很期待猩红和华夏之间的碰撞。凶宇一眼看穿了对方的真正目的，同样报以微笑。那我还是不要把这个消息告诉猩红之神了。没想到雪人先生这么擅长挑拨和拱火。雪人说道：你不说猩红自己也能猜到这消息。现在的他已经到了瓶颈，想要迈出那至关重要的一步，就只有基因编码手册能帮他。第六禁卫麦耶斯反问：黑渊难道不能帮他？雪人对此微嘲一笑：你只是个打手，并不清楚这些。你可知道黑渊这些年的技术有多少是猩红当初从以色列带来的？被嘲讽为打手，麦耶斯并不生气，他甚至懒得出言反驳。凶宇说道：如果猩红之神执意去和华夏发生碰撞，那我们也只能隔岸观火，不可能出手相助。雪人抬手指了指屏幕里的身影，微笑着说道：可是在你们的引导之下，这碰撞不是已经发生了吗？凶宇明白雪人想要表达的真实目的是什么，他的双手互相攥了起来，指节被捏得有些微微发白。这不是同一件事。雪人摇头笑道：不，这在很多华夏人看来就是同一件事情。凶宇沉默了，他的眸光轻动，不知道在想些什么。麦耶斯摇了摇头：雪人，你还是变回哑巴吧，
一听你说话，我就觉得很烦躁。他和胸羽都没有对着虚弱状态下的雪人出手。雪人说道：我这也算是告诉了你们那么多有用的信息，能给口水喝了吧？我已经3天滴水未进了。胸羽站起身来，亲自给雪人倒了一杯水，递给了他。雪人看了看那长裙下的洁白双腿，你的选择没错，以黑渊的医疗水平治好你的腿，自然不在话下。胸羽淡淡说道：只要你做出正确选择，黑渊也能治好你身上的陈年旧伤。雪人摇头笑了笑：能再给我一粒止痛药吗？胸羽面无表情，轻轻摇了摇头。你明白我的条件？雪人把杯中的水一饮而尽，闭上了眼睛，看似疲惫至极，不再说话了。然而就在这个时候，第6禁卫麦耶斯的眉头狠狠一皱，因为他从显示屏的画面里赫然看到3名猩红神卫的身体狠狠一僵。由于拍摄距离较远，他们根本看不清从这3人胸口处冒出头来的飞镖。这是怎么回事？麦耶斯颇为意外地说道：我没有看到有人袭杀他们。而紧接着，屏幕里的画面忽然间开始剧烈旋转，随后变成了一片黑，什么都看不到了。显然有人把无人机给打了下来。雪人眼睛都没睁开，开口说道：禁锢黑渊，如果想要真正成为黑暗世界的霸主，那么就得亲自下场。这么在背后撺掇来撺掇去，总是逼着杜卡罗和猩红帮你们在台前做事，终究成不了大气候的。胸羽看了他一眼，对曼耶斯说道：第6禁卫先生，请把雪人先生带走吧，3天后再给他喝一杯水。良药苦口，忠言逆耳。雪人虚弱地笑了笑，起身主动走出去了。麦耶斯在出门之前扭头对胸羽说道：雪人诡计多端，不要被他的话影响了你本来的计划。胸羽摇头笑了笑：不，他说的其实没错，是我考虑失策了，但还好，我凡事喜欢用双保险。随后他拿起了桌上的电话说道：我是胸羽，给我联系猩红神殿，我要……算了。他忽然止住了话头，在沉默了几秒钟之后，竟是把电话挂断了。光线昏暗的房间里，胸羽看着黑色的屏幕，只有久久的沉默。打下无人机的是一枚午夜飞镖。此时那3名猩红神卫已经扑倒在地，露出了后背的伤口。3枚飞镖透体而入，把他们的心脏精准地一分为2。一招秒杀3名神卫，这得是什么样的实力？看着那伤口，金明鹤的眼中已然掀起了惊涛骇浪。他显然已经猜出来者是谁了，毕竟在此之前就得到了对方入境难历的消息。可是之前猜到归猜到，和亲眼看到又是两码事。对方所展现出来的强横实力，比情报上不知道要高出多少。太阳神殿的传奇神卫之一金泰珠，此时金泰珠已经离开了沿海公路，朝着交战区域缓步走来。而加列戈斯在与苏无忌狠狠对拼了一下过后，两人皆是后退数步，但苏无忌的虎口已经崩裂流血，鲜血顺着紫色的剑身流下，滴落沙滩。场间已是一片寂静。看着3名神卫的尸体，第一神卫加列戈斯的一瞳之中已经满是意外，他的眼睛里旋即爆发出了更加强烈的杀意。金在旭回过神来，深深地吸了一口气。他知道，就凭加列戈斯爆发的那一下所展现出来的实力，
荆家的那些特种战士，没人能扛得住他一刀。毫无疑问，这一次是苏无忌救下了他。加列戈斯盯着从远处走来的身影，声音之中透着强烈的寒意，问道：你是谁？竟然敢找猩红神殿的麻烦？金太珠冷冷一笑：猩红神殿又算是什么东西？敢招惹太阳神殿的少主？太阳神殿的少主，这是什么概念？听到了这个称呼，加列戈斯的眉头狠狠一皱。太阳神殿，你在开什么玩笑？他沉声反问道。在上一代的12天神里，太阳神阿波罗无疑是最耀眼的那一个。在加列戈斯还是个黑暗之城里的普通少年的时候，就已经无数次的看到那些贴在汽车与高楼上的海报，各种野史里所描写着太阳神殿纵横捭阖的故事，加列戈斯曾经倒背如流。那个身穿红色军装的男人，早已成为了黑暗之城里每一个少年梦想成为的模样。这些年来，太阳神殿似乎已经从黑暗世界中激流勇退，从曾经的第一势力，到如今渐渐没什么存在感，甚至已经基本上不参与黑暗世界之争了。但饶是如此，那些人在做黑暗世界势力排名的时候，仍旧不敢把太阳神殿放到后面，依旧把其列为老牌12神殿之首。虽无声息，但没有人认为太阳神殿已经解散。为此，他们特地搞出了2个榜单，新兴势力在一个榜单上，老牌势力单列另一个榜单。而那新兴的12天神殿，更是没有任何一个势力敢说自己的实力能够抗衡太阳神殿。即便那位太阳神阿波罗已经引入尘烟，可是无数人依旧本能地认为，他就是这个世界的天空与极限，这其中就包括加列戈斯。所以这一刻，当金太珠说出苏无忌是太阳神殿少主的时候，加列戈斯一瞬间感觉到了有些恍惚，更多的是难以置信。他凭什么是阿波罗的儿子？我为什么要开玩笑？金太珠说道。有些人一旦作死，真是拦都没法拦。他的语气很清淡，但是却能让人从中听出一股睥睨天下的感觉来。说话间，午夜飞镖在他的手指间翻飞着。加列戈斯定睛看了看那一枚午夜飞镖，似乎以此来确认金太珠的身份。沉默了好几秒钟，他才说道：我看过你的故事。金太珠没什么表情地说道：我没有故事。加列戈斯的表情和语气都非常认真。你是很多人的偶像。金太珠冷笑：千万不要说的其中包括你，因为说不定我会因此而心慈手软。加列戈斯随后又看向了苏无忌。你姓什么？苏无忌没好气地摊了摊手。你不是知道吗？加列戈斯又问道。你真是太阳神阿波罗的儿子？苏无忌又叹了口气。我从来都不是个喜欢啃老的人。加列戈斯闻言往后退了一步，然后说出了让在场之人极为震惊的一句话来：抱歉，打扰了。这句话显然极其不符合他的性格。打扰了。苏无忌也被这句话给整得愣了一下，他说道：别啊，咱们可还没分出的胜负呢。加列戈斯很认真地说道：我后退不是因为怕你，而是出于对阿波罗大人的尊重。如果下次还会见面，我会与你死战到底。随后他红衣一展，飞身而起，身形宛若一道炽烈红光，朝着海面飙射而去。我让你走了吗？
金太珠见状，手腕一抖，数枚飞镖高速旋转着飞出，朝着加列戈斯追去。这午夜飞镖的锋利程度，仿佛足以割裂这一片空间。加列戈斯离去的速度已经非常快了，但是对于空气阻力极小的锋利飞镖来说，这根本不算什么。似乎只是一眨眼的功夫，这几枚飞镖便跨越了上百米的距离，眼看着就要追上那一道红衣身影了。感受到了身后追袭而来的危险，加列戈斯已经于空中猛然转身，手中的长刀在身前舞出了一片红光，刀芒暴涨，迎上了那些闪着寒光的飞镖。即便隔着那么远，这里的人们都清楚地听到了金铁交鸣之声。加列戈斯的身手确实相当强悍，即便人还在空中倒飞，可那几枚散发着无限杀机的午夜飞镖，竟是大部分都被他打飞了出去。但饶是如此，这位猩红神殿第一神卫的心中也是掀起了惊涛骇浪。因为那几枚飞镖明明跨越了上百米，可是却仍旧蕴含着极为恐怖的力道。自己用长刀将它们击飞，手掌竟然被震得发麻。他只有从猩红之神的身上才体验过这种极速的恐怖力量。要是换作普通刀剑，怕是在和这午夜飞镖相撞的一瞬间，就立刻断成好几截了。唰！即便加列戈斯已经把周身防御做得密不透风，然而还是有一枚飞镖突破了严密防守，精准地插在了他的肩膀上，一道血光随之而溅起。加列戈斯非常意外，他知道自己嗑了多少药，知道那些所谓的科技把自己肌肉骨骼的硬度提升到了怎样恐怖的硬度。那些所谓的锋利刀剑根本破不开体表肌肤的防御，可是这金太珠施加在午夜飞镖上的力量竟是强悍到了这种程度。由于某些药物的作用，加列戈斯的痛觉已经麻木了，可是这飞镖之上所蕴含着的力道极大，直接打破了他的身体平衡。加列戈斯的身形甚至被这一枚飞镖击得当空旋转起来，随后重重摔落在海浪之中。而这时候，金太珠又是手腕一抖，指缝间夹着的3枚午夜飞镖再度贴着海面飞出，一眨眼便消失在了海浪了。确切地说，这3枚飞镖的消失位置就是加列戈斯的落海处。在无人看到的海面之下，又有一道鲜血冒出来，随后被海浪冲散。当这几枚飞镖命中之时，苏无忌的身影已经在沙滩上消失。当金在旭等人回过神的时候，便看到那一道急速的影迹已经扬起了一路沙尘，踏浪而行。眨眼的功夫，苏无忌便杀到了加列戈斯之前落海的位置。他的脚底在海面上重重一踩，狂猛的力量散发而出。这一刻，他的脚并没有踩到海水里，海面就像是一个布满了张力的平面，被他踩得向下凹陷了一大块。借着这一下，苏无忌的身形腾空而起，紫色软剑瞬间绷得笔直，唰！大臂一挥，紫芒斩破海浪，锋利无匹的剑光直入海中。这一剑还只是个开始，刷刷刷，苏无忌腾跃在空中，剑光不断挥洒，紫芒纵横交错，似乎把这一片海域给生生切割成了无数块，好像是一个超大号的锋利渔网，当头罩了下来。当这紫色渔网没入海中之后，不知道有多少海中生物被瞬间切割成了两半。如果加列戈斯还在下方的话，妥妥的因此而受伤。
倘若这位第一神卫在海底出刀防御，那么苏无忌一定能够感知到力量的波动。在极短的时间里挥出了数十刀之后，苏无忌的身形重新落回了海浪之上，他的脚同样重重一踩，这一片海面再度下凹，随后拖着他二次腾起。苏无忌这一次明显跃得更高，大臂挥动之间，又是一片紫色环形光网落向了周围海面。比起之前那个纵横交错的渔网，这个环形光网的覆盖面积又大了1倍。海浪仿佛已经开始沸腾了。当苏无忌重新落回海面的时候，他没有在脚底踏浪，而是迅速沉入海中。这一片海域的深度大概在20-30米左右。苏无忌一入海，紫色剑芒便是朝着四面八方横扫。在他看来，自己的追击还算是相当及时的。这个加列戈斯不可能跑太远，以刚才紫色剑光的覆盖范围，不可能找不到对方的。然而2分钟过去了，这一片海域已经被苏无忌的剑光搅得乱七八糟，茫茫不可视了。他却仍旧没有感觉到任何的力量波动。真能跑这么快吗？苏无忌随后浮出水面，脚底踏浪，观察了好几分钟，这才悻悻然地回到了沙滩上。金泰珠望着茫茫大海，午夜飞镖仍旧在他的手指间翻飞着。苏无忌甩了甩身上的水，无奈地说道：泰珠叔叔啊，你下次能不能晚点露面，给我留一个高手来练练手？金泰珠说道：你与我对练就行了。苏无忌说道：跟你对练没效果呀，你又不能对我下死手。金明鹤看着远处的海面，似乎依旧没有任何身形冒出来。他说道：金泰珠前辈的飞镖，就算是没有弄死加列戈斯，必然也使他受了重创，短时间内不可能卷土重来，已经不足为虑了。苏无忌说道：泰珠叔叔，你这大炮打蚊子的好不容易出一次手，为啥不干脆来一次狠的？干嘛还让他逃了？金泰珠笑着说道：不，严格说来，是我把他打伤，留着给你练手，结果你让他逃了。他那些抱怨的话顿时被憋在了喉咙里，随后又说道：听起来好像还很有道理。的确，金泰珠都把那第一猩红神卫隔空打伤了，苏无忌还没能把他留下来，算起来似乎真是他的责任。金泰珠笑道：我来之前有人建议我不要杀了加列戈斯，说留着还有用。苏无忌的表情有些艰难。所以你就真的这么听话，点到即止，只打伤了他？金泰珠坦然承认：是啊。苏无忌没好气地说道：叔啊，这是哪个不靠谱的家伙给你的这破建议？金泰珠，你爸。此时旁边10几米之外，金明鹤对自家大哥说道：大哥，一个是南离金家的小公主，一个是太阳神殿的少主，很般配啊。金在旭却摇了摇头，郑重地说道：并不般配。金明鹤，嗯。金在旭摇头轻叹：终究是金家高攀了。